大家好，我是西马，今天要来讲解乌龙事件。我们就继续看这个影片下去。这个事件是感觉有第三个空间的人，还第三个空间呢？不是人了，就是可能是你看。只要一投币就变成这种状况，方向盘有鬼。我们要排解啊，跟好兄弟的那个沟通啊，要跟他抢方向盘。魔神的力量，我们要控制魔神的力量，啊，你看，方向盘一直打右，不然就与神通关吧。我想一想，还是选比较简单的路线好了。不然等一下跑到山路你就知道死了，很危险的。他一不小心就直接坠崖。还好这个只是简单的那个关卡。魔神仔一直在与你同行。不行啊！开始了！一般开始就是在被他受控制，不过应该可以克服这个问题啦。You can see me 嘛，对不对？你看不到我，我也看不到你。不对，你看得到我，我看得到你。不对，是你看得到我，我看不到你。这样讲来讲去有点听不懂，就是看到鬼啦。他看得到我啦，我看不到他，除非我有阴阳眼。与神同行啊，某行啊，这方向盘啊一直打右，那往左边我就要一直打左，打左的话就没有这么弯性，没有这么强，所以左边看能不能敲到底。还好，这应该是算是小问题啦，只是方向盘打右。会抓比较不稳而已，我可能会一直抖。这样反而是变右边的力量会变比较大，左边的力量会比较小。这样速度就被弹开了。加油，剩下3公里。加油加油加油！看，像这边，看机会了，看机会，加油加油！与神同行啊，看不见的，这边还差点被擦掉，到底有没有机会？好，有机会了。魔神仔要跟你往右，你就是不能往左，有没有？看。遇到灵异事件，明明鬼门都已经关了，还有这个事件，那连金凯瑞都出来说很累，辛苦了辛苦了。所以下次出门记得要带那个护身符啊，
还好这关卡不是很难，不然会被模型啊控制。我们要去控制它，不是它来控制我，无形的压力。谢谢，拜拜。